爱总还在纯纯。当我听到这首歌的时候，我想说饶下，我有这样的一种画面感在我的脑海当中。有的时候我觉得我们的人生真的希望能够在电影里度过该有多好，不开心的时候我多希望下面是一排字幕写着多年以后。也许人生无需要惊天动地吧，就像你的名字一样，给我的感觉简简单单的，所谓快乐就好吧。而在我的世界当中，我经常会告诉自己，友谊无需要甜言蜜语，只要你想着念着我就好。而我觉得所谓的金钱，所谓的富贵，所谓的财富，无需车载斗量，只要我们够用就好，对吗？也许很多很多时候我们期待的很美丽，但是该停的时候会停，该收的时候我们会收。也许只有了烦恼以后我们才知道什么是快乐，也许只有痛苦以后我们才知道什么是幸福，而只有失去的那一刻你才知道我们该珍惜什么。你说你会哭，不是因为在乎，想说我们每个人似乎都可以创造一种奇迹吧，但是最关键的是我们想要的东西到底是什么，对吗？饶下，以为自己可以为了这个想要的愿意付出好多好多的代价，如果为了你想要的那个东西你愿意付出一切代价，那么你将可以创造你心中的下一个奇迹。而最后我们把自己最信奉的一句话送给所有的小伙伴好吗？这是我自己心中最信奉的一句话，我觉得在这个世界上没有什么事情是不可能的，所以你没尝试你怎么知道不可以。我忘了吧，记得你叫我忘了吧，你说你会哭，谢谢我们的金烟。谢谢我们的星妹。我心妹你干嘛去啊，你就这样抛弃我了吗？不是刚过来没嘚瑟一会儿你就跑了吗？啊。